另外要再带您看到的是，瑞穗乡连续一个多月平均气温都在37度以上，为全台最热地区。而五鹤岬区台地的地形原本就缺水，再加上六月份的总降雨量仅有29公里，那么呢，高温又久旱不雨，也造成了茶树茶叶严重旱灾枯萎，冲击到茶产业，而这个茶农们也都叫苦连天。阳光毒辣，36度的高温晒得茶树枯萎，再加上前三天傲热的南风吹得茶叶一片片焦黑，一抓就碎，茶农的心也跟着担忧破碎。因为我们这个已经受损的茶树哦，最少要半年以上才会恢复，可是再过来呢，就是小裂蝉，到了我们每年的九月以后就开始小裂蝉就会居多了，它繁殖的会比较快。可是在那时候你茶树还没有完全恢复的话，小裂蝉来它的产量也是很少。南方热浪吹袭也吹袭了夏季小裂蝉生命，有机栽种管理茶园将近7年多，茶农吴美玉一早来到茶园，本想准备计划采茶，然而看见大片茶树焦黑枯萎，一整个惊呆。天气太热，温度太高，可能一下子哇整个都干旱了，可能这季也没有茶好采了，而且如果再继续热下去，可能茶树都会死掉。现在这样看，大概有40%，我这一块啊很严重。这块因为我的都是有机的。五鹤茶区茶园碰上了前所未见的严重旱灾，茶农忧心，纷纷向农会反映。总干事黄胜煌也在第一时间内陪同茶农现场会勘。根据我们五鹤地区的这个气象观测站的统计啊，瑞穗的降雨量六月份只有28毫米，那对我们整个五鹤的茶区来讲，可以说是杯水车薪哦。那造成我们整个五鹤地区的这个严重的一个干旱的情形，也造成我们茶树严重的这个干枯哈。我们瑞穗地区大概有100公顷的这个茶园哈，那以目前的这个观测来看，大概有75%左右的这个茶园都受到旱害的一个影响。其实瑞穗乡从今年5月底开始持续高温，甚至每日平均都在37度以上，成为了全台最热的地区，也让原本就不易蓄水的台地地形，也非水利会喷灌区的五鹤茶区旱灾情况是更加严重。农会接获农民反映，也逐一现场会勘，出估受害茶园将近75%左右。总干事黄胜煌除了呼吁茶农注意受灾情况，也已报请上级相关单位重视，期盼能够协助处理茶树作物的旱灾问题，减少茶农的农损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